艺人谭俊彦和黄浩然，还有陈伟和朱晨丽等一众主创出席 TVB 热播剧《法证先锋4》的宣传活动。监制梅小青同场宣布，剧集第十二集直播的收视以及首周七天跨平台总收视分别为 33.7 点以及 35.7 点，全部均超过200万观众收看。而两项的佳绩更打破近六年的 TVB 剧集记录，真的是可喜可贺。不过最近经常跟儿子们一起在家里追剧的黄浩然，就遇到了儿子提出了一个技术性的难题。我的儿子就问我，一戴这个墨镜他就说，你装帅啊。我就说，我跟他解释，就是因为太阳很冷，然后我就戴这个墨镜，然后因为怕眼睛睁不开就看不见现场的证据吧，所以就要看清楚，要看得很清楚，戴墨镜跟很多大导演一样。对，黄浩然的儿子年纪小小就能够察觉这些问题，看来思维模式真的不是一般人呐、加以培养的话，他日必成大器。而相信很多演员跟子女们看电视都会面对同一堆问题，包括为什么爸爸你是坏人等等。对此谭俊彦就说，从郭敬安身上学了一招。哦，他说他跟他儿子说，如果学校有人问你，你爸在戏里面做坏事怎么办，他说演戏嘛都是假的，你不知道吗？我觉得这一招非常好用，我也会传授给我的女儿跟儿子，早一点给他习惯吧。对对对，我想就是爸爸就是儿子的偶像吧，应该、他很喜欢模仿我。哦，对对对，模仿，所以就要自己要检讨一下自己，就做好自己吧。哦，其实小孩子就等于一面镜子，对，你自己乖，你孩子就乖，所以自己还是要做好自己，做一个好的父母的话。看你爸爸跟你就知道了，看你跟你儿子也知道了。魔方传媒香港报道。